是来这儿见小柔的，你带我见什么心理医生啊？我又不是。别说话，他可不是普通的心理医生，他可以帮你见到你想见的人。你怎么又来了？他是谁呀？老师，他是我好朋友，他想见他女朋友。一年前，他女朋友出车祸去世了。你不要让他有什么幻想，我也不想给别人任何的幻想。你带他回去吧，不要再找我做这种事情。我都说了不来吗？你回来，坐下。可是，老师，我上次在您这儿……你上次在我这儿，只是睡了个觉，什么事情也没有发生啊。可是，家珍，你俩都不欢迎我们，这哪里是什么心理医生呢？明明就是个江湖术士。我们赶快走吧。你坐下。小伙子，你没有见过的事情也不一定不存在，你所真正看到的那也不一定就是真相。所以啊，你不懂的事情不要擅自臆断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什么事情是绝对的。你妈妈去世以后，有人来带我见过她，她让我见到了我妈妈。人脑其实是由一些极其微小的神经元所组成，你所看到、听到、闻到还有触到的，其实呢只不过是大脑的一个反应。你的女朋友是你脑海中的一个影像，而你呢，也是她脑海中的一个影像。它存在于微小的神经元中，能量不会消失，这些意识可以共享。你说意识共享是什么意思？能量存在于万事万物中，甚至说出的话、写出的字，更别说他触碰过的东西。那你是说通过属于他的东西我可以和他交流？你或许可以进入他剩余的能量体，当然我们还要先服点药，保持你的深度睡眠，也许会有副作用，你愿意试试吗？这个是他死前一直戴的戒指。放松你的精神，开放你的意识，不要试图抗拒任何进入你思想的东西。林峰，你好吗？
听见小柔的声音了。